据环球网近日报道，目前俄军正在加紧对马里乌波尔的攻势，并呼吁乌军放下武器离开城市。在遭到拒绝后，俄军展开了最后的总攻。数日的连续攻击之后，马里乌波尔城内的守军阵地已经被压缩，大部分市区已经被俄军控制。部分战后地区由于连日的炮火已经变成一片废墟，到处都是残垣断壁，不见人影，几乎所有的楼房都遭到了反复的轰炸。俄军在马里乌波尔的战斗已经持续到了第24天，乌军也在这里做了最顽强的抵抗。利用俄军围攻马里乌波尔期间，乌军在基辅、敖德萨已经得到了充足的准备时间，也给俄军造成了极大的损失。而这些损失的兵力很大一部分是要准备分兵基辅与敖德萨的。另一边，夺取马里乌波尔全歼亚速营对于俄军来说也很重要，因为以亚速营为代表的极端势力正是抵抗俄军最为激烈的势力，俄军的去纳粹化目标正是指消灭亚速营等。全歼亚速营除了有军事意义外，还有政治意义。乌克兰正在把马里乌波尔变成一个抵抗俄军的前沿基地，留着马里乌波尔就意味着乌克兰的海岸线并没有完全被占。